想到赤足的时候，你会想到什么？别人说它很像功夫鞋，或是我们阿公阿嬷在穿的竹带鞋，或是种田的鞋子，都没错哦。其实我们就是要反映出早期比较像是赤脚的这种鞋子，因为我们以前的人比较习惯赤脚去做耕田啊，或是劳动的工作。那其实这是有原因的，因为这样的方式可以让你的脚展现出更多的身体能力，因为他们需要长期的工作。那另外在10年前，一个知名品牌委托哈佛李伯曼教授去做出了一个研究，据说为什么有些人赤脚跑步的时候他可以跑得更远，而且我们人类其实生来就是比一些动物还要更会跑步的，甚至在非洲狩猎都还跑得比动物还要厉害，像是天生就会跑还是一些运动员，他们开始针对赤足的训练去做研究。所以不管你是喜欢哪一种赤足，其实我们的概念最主要就是让你回到身体的本身，去使用你的脚感，充分的去使用它，让你的五感里面多加了一个叫做脚感。因为有了脚感，你身体的回馈机制，脚底的活动度像手一样这么灵活，你就可以让身体的体能表现得更好哦，这就是我们的理念。所以我们所有的技术跟所有的鞋子以及在推广的方式，我们就会以赤足的方式去带给大家，欢迎你来体验这双最舒服的赤足鞋。